QE1、QE2、QE5、QE7。我話我哋香港咧，從前淨係識一個 QE 嘅啫，係嘛？從前我哋識邊個啊 ？QE2 啊 ，Queen Elizabeth II。唔該曬。今晚我有啲 mistaken identity， 因為我咧又矮又醜，所以咧冇乜人會注意我嘅。點知今晚入到嚟咧？人人就話 Ronnie 咁啊！我以為人哋咁多人今日會睇住我，哇幾開心啊！點知一望一跳轉頭一望，原來咧係高大靚仔嗰個 Ronnie， 唔係我啊！我向左望又係佢，向右望又係佢。今日有啲失落感嚇。應該講方家華先生。林立國司長，各位朋友大家好。今日俾我嘅題目咧係在全球大變局下，對香港回歸25年嘅一些觀察同埋建議。所以首先咧，我哋要知道呢個全球大變局係乜嘢。香港一路100多年嚟都係一個外向型嘅一個經濟體。如果香港人不知道这个世界全球大变局是往哪个方向走，会可能有什么后果的话，那我们可能就将自己错误的定位，作为一个经济体，不是一个大陆型的经济体，是一个城市型的经济体，我们是非常需要全世界的。Ronnie, should I speak in English? I see quite a few non-Chinese speakers here. You are the chair, so you tell me. It's okay? Okay. Okay. 所以呢，我覺得香港人以往幾十年呢，甚至100多年來呢，對世界發生的事情呢，不是很注意。雖然說香港是靠出口做，賺很多錢，但是呢，我認識的搞出口的朋友很多，但是真的認識全球大格局的人呢是比較少的。我希望呢在要來的年日裡呢，這樣的人能夠呢慢慢的增加。所以容許我呢先花我今天大家Ronnie Tom 給了我25分鐘，所以我要看著時間。我先講全球大變局一些兩三個大點，然後呢我就香港回歸25載所有的一些觀察和建議呢，有8點的看法跟大家分享一下。第一，我想講的大變局，全球大變局呢，就是俄烏戰爭。俄烏戰爭最大的受害者是誰？我相信很多人的看法跟我不太同。當然有些人說烏克蘭，有些人說俄羅斯，有些人說歐洲，都是受害者。但我認為呢，最大的受害者呢，都不是那些。最大的受害者是美元 US dollar。 如果是這樣的話，即是說最大的受害者呢，可能是長遠來看是美國。老實說，我經常去烏克蘭，我很喜歡烏克蘭，我從前也經常去俄羅斯，所以我對這兩個國家是比較有認識的，所以原諒我說得白一點。烏克蘭是一個小地方，它的存在對世界的影響不會是太大太大。俄羅斯的經濟體不過是跟意大利和韓國差不多，他們受害消失對世界的格局影響不會是太大太大，但是美國的影響，因為美元的地位的問題，這樣就大件事。所以呢，這個我認為是俄烏戰爭帶來的第一個最大的受害者。第二呢，就全球的能源格局改觀。1703年記得不記得，彼得大帝呢就搬了個首都去聖彼得堡，就希望呢往西歐看，是吧？後來呢就發現俄羅斯原來是世界上最大的其中一個能源供應商，所以俄羅斯他向哪裡看就會很重要了。從1703年到2022年，有300多年之久，相安無事算是俄羅斯和西方西歐國家，終於300多年之後
西方國家話：我唔要你啦，唔同你玩啦，你走啦。而作為一個能源大國，俄羅斯嘅走向係極其嘅重要。從我個人嘅經歷，五六年前我喺俄羅斯，當年佢哋對亞洲係完全冇興趣嘅。我被邀請去聖彼得堡演講嘅時候，我係唯一一個講亞洲嘅一個人。9000人嘅大會，幾多人嚟聽我講亞洲呢？陸克文你識啦 ，Kevin Rudd， 佢同我同場。咁你話咩？陳某人，我係老幾啫？陸克文人都識啦啩？你估下嚟咗幾多人啊？九千人嘅大會嚟咗27個人，所以咧可以話俄羅斯對亞洲係完全冇興趣嘅。呢個係2015年。咁而家咧就被逼咧往亞洲看。咁所以呢個咧係一個好大嘅轉變。第三，我唔相信西方回應俄羅斯入侵烏克蘭能會諗到對通脹會有咁大嘅影響。大家都知道，以往咁多年，西方嘅國家包括中國發嘅鈔票係多到飛起嘅 ，QE1、QE2、QE5、QE7。我話我哋香港咧，從前淨係識一個 QE 嘅啫，係嘛？從前我哋識邊個啊？QE2 啊 ，Queen Elizabeth II 啊，其他啲 QE 我哋唔識嘅，而家咧 QE5、QE7 係嘛？所以呢個銀紙嘅印發咧，就係遲早係通脹會翻嚟，估唔到嘅咧就係因為呢個戰爭、能源、糧食等等咧，就叫世界咧終於通脹翻嚟啦。咁通脹翻嚟之後，利息就起啦。咁利息起嘅時候，邊個係損失者呢？對中國唔係最大損失者，其實中國就有好多好多機會咧，俾佢減息。反而最大的就是欠債最多的那個，欠債最多之一就是美國，是吧？所以這個利息的高升對他們是極大的影響，這是我想第一講的全球大格局的第一點。這些全部跟香港有關係，通脹跟香港有關係，能源的格局轉變跟香港有關係，美元當然對香港是有極大關係。